渔民不断挥舞手中的鱼竿，海里的金枪鱼就像下饺子一样被吊入船舱，平均不到1分钟就会有一条鱼上钩。更神奇的是，抛下去的鱼钩还不用挂饵料，这种疯狂的钓鱼方式叫做欺骗式钓鱼，专门钓一些金枪鱼和尖鱼。钓鱼开始前，船长会把船开到鱼群聚集的海域，然后把大量的沙丁鱼撒入大海里打窝。等海中的金枪鱼和尖鱼群被吸引过来后，船长会立马打开船上的喷淋装置，这样一来就能制造出沙丁鱼群扎堆的现象。这时的金枪鱼和尖鱼会误以为进入了自助餐厅，他们就会放下戒备，大口的进食，根本分不清是鱼钩还是沙丁鱼。这时船上的渔民只需不断的抛竿提竿，就能做到连续的上鱼。这里用到的鱼钩是没有倒刺的，上鱼后只需把鱼竿向后一甩就能完成脱钩。